导导，星爷要拍《少林女足》的电影，正在全球招募女演员。少林女足，哦，条件是年轻貌美、身材标致、天资聪明、体能出众。体能出众我可以啊，星爷，你看我能不能有机会争取一下这个角色？女足的电影，我必须要去争取。导导，星爷要拍《少林女足》的电影，正在全球招募女演员。这个女孩子很有意思，这个很善于蹭热度，叫赵丽娜。中国女足队员啊，体育博主，粉丝啊，在新浪上有171万啊，算是个大 V 了，但不算是个超级大 V。这一蹭这个热度，万一星爷要搭他一把，那就了不起了。原因就是他是国足队员。他也挺有幽默感的，挺好的。不过这个星爷，我觉得是江郎才尽啊，什么原因不清楚。才华的顶峰就是《大话西游》啊，《月光宝盒》，那才华真到顶峰了。甚至我认为，香港演艺界的，香港就是个文化沙漠啊，没有什么东西，我觉得特别牛的。原因是什么呢？原因不但是人口基数少。还在于他，就是英国统治他的，没有给他民主嘛，倒是给他们自由了。一个地方文化是不是拼命的产出非常厉害的东西？一个要人口基数大，一个呢就是他得有民主和自由两个东西。你只有一条腿儿，他就糟糕啊。最好还像美国那样子，没有民族成分。全是移民到这个地方来的啊，那就更厉害了。啊，是不是环境导致他江郎才尽啊？我觉得能看到的只有这个。《大话西游》《月光宝盒》是什么时代？啊，那个时代到了他的创作力的顶峰。啊，到后面一个比一个烂，没有意思，没意思到。